在最近，美国海军艾森豪威尔号航母疑似在红海被胡塞武装打靶的事情闹得沸沸扬扬，各路牛鬼蛇神对此事给予了高度关注，一时间说什么的都有，甚至还有人发出了照片，并且对此评论道：艾森豪威尔号遇袭有图有真相。对于整起事件的真伪，目前火力军也未曾收集到更多信息。但是对于目前频繁出现的这张照片，火力军却有100%的把握认定它是假的。为何火力军会如此信誓旦旦说它是假的呢？第一个视频就非常唬人，在今年巴以冲突开始，红海危机刚刚爆发时，胡塞武装就发布了一段视频，证明他们使用反舰导弹击中了艾森豪威尔号航空母舰。我们能看见，在视频中，美国海军航母战斗群四周围绕着明亮的近防炮夜光弹，即使是这样，也不能避免被反舰导弹击中。很快，反舰导弹就击中了黑夜中的航母，爆发出了明亮的火光。火力军知道，有些观众看到这里就已经笑出声了。别急，虽然这个视频确实是一眼假，但火力军还是要给大家实事求是的分析这个视频为什么是假的。很明显的，反舰导弹爆炸时的火光就已经暴露了这是个假视频的事实。在大部分人的潜意识中，反舰导弹之所以能击沉舰艇，那一定是因为绚烂的爆炸，一个巨大的火球之后，舰艇自然就被击沉了。很遗憾，这是好莱坞长期对大家潜移默化的结果。实际上，反舰导弹爆炸的时候，火球是橘红色的，并且伴随着大量的黑色浓烟，并不会像视频中这样炸出一团亮黄的火球。这种亮黄的火球反而是游戏或者电影为了视觉冲击力而刻意追求的结果。真实反舰导弹的爆炸因为有黑烟，所以显得比较脏，黄色的火球则更具有视觉冲击力，所以久而久之，大家也就被潜移默化的影响，认为这种爆炸就是真实的。另外一个显而易见的点，则在于被命中的航空母舰上。从视频中能看出，该航空母舰的主桅只有2层，并且设备高度集中，非常整洁。而尼米兹级作为一级服役了几十年的核动力航空母舰，其主体设计依然存在于冷战时期。在当时，舰艇主桅上的电子设备天线并没有具体的电磁整合方案。大家都是这里放一个雷达，那里放一个天线，这也就导致了艾森豪威尔号的主桅杆呈现3层晾衣架样式，并且主桅顶端杂乱，并没有视频中的航母那样简洁。好了，讲到这儿，刚刚那些玩过这款游戏的观众可以放声大笑了。实际上，这么唬人的视频是由波西米亚工作室开发的战术战斗模拟游戏《武装突袭3》，但火力军没想到胡塞武装会这么懒。经过火力军的对比，这段视频实际上是由一名油管博主 ID 为 USMC 自己录制的游戏视频，并且该视频于2023年12月26日上传。胡塞武装的媒体只是加了模糊之后就拿出来欺骗世人，也是可笑至极了。更好玩的是，武装突袭3拥有相当庞大的模组制作者群体，在 Steam 创意工坊中确实有拟真的尼米兹级航母的模型，而且你也可以在游戏中摆放它，来实现反舰导弹打击美军航母的效果。但是胡塞武装只是盗取了一段视频，然后加了段模糊，就将其当作新闻发布，足可见这群人连造假都不是很专业。识别非常简单的我们已经说完了，接下来我们就要加大难度。事实上，在胡塞武装针对红海上的美国海军舰队展开袭击之后，胡塞武装的媒体立刻就发布了一些图片和视频。在这些图片和视频中，都能看见漆着低可视度海洋灰涂装的大型军舰一片火海，或者是舰尾像是被什么东西命中，不仅破坏了结构，还烧得一片焦黑。但只要各位对美国海军军舰有所了解，就能一眼看破真相。我们来一个一个分析。首先是某艘大型军舰着火的视频，我们能在画面中看到一艘高干舷平顶甲板岛式剑桥的舰艇似乎正在燃烧，舰体冒出滚滚黑烟，旁边还有一艘消防拖船正在救火，但喷出的水柱对比起浓烟似乎无济于事。看起来这艘舰艇好像是被反舰导弹命中，正在燃烧。如果这么想，那么就会陷入胡塞武装的思维怪圈。
其实我们抛开火灾的成因，仅仅来看这艘舰艇本身，从舰首就不难看出其外漂程度很小，并没有艾森豪威尔号所属的尼米兹级的大外漂舰首。此外，在舰岛后部我们还能发现有着侧舷升降机，和舰岛后方挨得非常近。由于舰首朝向画面右侧，所以这艘军舰面朝视频拍摄者的毫无疑问是右舷。右舷同时有舰岛和升降机，似乎符合尼米兹级的设计。但只要我们认真观察尼米兹级，就会发现舰岛和升降机并不紧挨，而是隔着一个塔式天线建筑。而且尼米兹级的舰岛非常靠后，几乎要落到舰尾。而在视频中，着火的军舰舰岛离舰首相当之近，很显然这并不是尼米兹级。其实这艘军舰并不难辨识，对于航母来说，飞行甲板需要更多的面积来提供舰载机的运转和起飞，所以他们的飞行甲板一般是大幅度外漂，不会有像视频中一样刀劈一般的舷侧。而这样设计也很好理解，垂直的舷侧是需要更多且整齐的舰体内部空间。这样的设计一般只在两栖突击舰上实现，因为它需要同时满足上层放置舰载机和直升机，下层放置坦克装甲车的需要。那这样一来，这艘着火的军舰的身份就很明确了，那就是一艘隶属于美军的两栖突击舰。这时我们再来带入它着火的情况，答案就不言自明了。这艘着火的军舰就是在2020年7月起火燃烧的黄蜂级两栖攻击舰 LHD-6 好人理查德号。当然，按视频中这个状态，应该已经成为了熟人理查德号了。视频说完了，我们来看看照片。在近日，也有一组美军航母燃起大火的照片在悄然传播。在这组照片中，航母尾部燃起大火，火光冲天，浓烟滚滚，并且火球呈现橘红色，伴有黑烟，很像是被反舰导弹命中后的火球。而救援人员则快速冲向火场，准备灭火。这一组图比前面武装突袭的游戏或者是好人理查德号的客串都要来得真实，因为这些照片是实拍，并不是 CGI 合成技术做出来的，所以其中的真相也无可隐瞒，就是有一艘美军航母燃起了大火。在另外一些信源中还给出了航母着火之后的图片，某些人声称这是胡塞无人机拍摄的美军航母被导弹击中后的照片。可以看出，在航母右舷有很明显的过火痕迹，飞行甲板边缘都被高温火焰灼烤至弯曲，很像是被反舰导弹击中后所引起的火灾。这个真相虽然不好辨认，但大家应该能明白一个道理：如果美国海军能让胡塞武装的无人机飞到头顶，并且拍下航母受损的照片，那么他这个世界第一海军的头衔就该给别人当了。这组照片不好分辨之处就在于，它是事实发生的事情，并没有弄虚作假，只是使用这套照片弄虚作假的人很巧妙地将时间和舰种模糊，让一艘以前的军舰来冒充了尼米兹级航母。在受损照片中，我们能看出，在舰尾被烧成骨架的舰载机有着很明显的梯形后掠翼结构，并且在主翼翼梢处还有一段折线，这很明显不符合艾森豪威尔号上装备的任何一种舰载机的特征。虽然这型飞机的体积很像舰载战斗机，但艾森豪威尔号上服役的 FA-18EF 超级大黄蜂很显然使用的是大边条梯形翼，而非带有折线的梯形翼。不过只要我们再换一个角度，情况就很明确了。在另外一些角度的图片中，甲板上赫然出现了带有两侧进气道和悬臂式下单翼布局的战斗机，简单来说就是麦克唐纳道格拉斯 F4 鬼怪2型舰载多用途战斗机。毫无疑问，2024年的艾森豪威尔号是不可能搭载一种1960年代的美国海军主力战斗机的。那这组图片的真伪就已然确定了。而至于图片的模糊，也并非是胡塞武装使用的无人机质量太差，而是1960年代的摄影清晰度能好到哪儿去呢？这组图片里的主角实际上是美国的第一艘核动力航母 CVN-65 企业号。在1969年1月14日，企业号正在前往越南的途中，早上8时19分，地勤正在预热位于舰尾的 F4 战斗机，准备进行例行放飞。好巧不巧，这架 F4 战斗机的 APU 不知为何有些过热，同时这架飞机携带有阻尼人火箭弹，这是一种5英寸航空火箭弹，威力比同时期的70毫米太空飞鼠要大得多。
在发动机的预热下，过热的高温废气烤炸了机翼下威力巨大的阻尼人火箭弹，灾难就此发生，爆炸撕碎了第一架鬼怪。这架飞机即将起飞，所以加满了燃油，燃烧的燃油流得到处都是，也点燃了另一侧的阻尼人挂载。剧烈的爆炸将飞行甲板撕开了一个大洞，航空燃油鱼贯而入，开始在甲板下燃烧。虽然企业号有着完备的损管能力，但是它却有一个缺陷，那就是在战时舰尾部分的飞机停靠位被设计为弹药补充区域，因此在舰尾飞行甲板下存放着一些弹药。当燃油在飞行甲板下方开始燃烧时，很快就引爆了存放在此处的6枚500磅航弹，巨大的爆炸几乎炸飞了整个舰尾。此次事故造成了舰尾结构被大火炙烤3小时，舰上28人死亡，334人受伤，堪称美国海军2战以来最严重的非战斗事故。所以为什么在照片上航母的舰尾呈现出如此凄惨的样子，也就水落石出了。毕竟企业号的舰尾可是经历了实打实的爆炸。在企业号这组图片外，还有一张图片也引起了火力军的关注。这张图片对比起企业号组图来，清晰度较高，更像是现代摄像机拍摄。另外，对比起企业号被灭火泡沫覆盖的舰尾，这张图中的美军航母舰尾明显被熏黑，也像是被反舰导弹命中后发生火灾，才落得这样凄惨的下场。并且在图片中，该舰舰尾右舷处有明显的破洞，将其解释为反舰导弹打出来的洞也未尝不可。之所以将其放在最后一个讲，是因为这张图极具迷惑性，如果不是对美国海军有着骨灰级的喜爱，几乎分辨不出它的问题。这里火力军给大家3秒钟时间来试着找一下图片中的问题。3、2、1。没错，图片中的问题还是出现在舰载机上。我们可以看见，在这艘航空母舰上赫然出现了一架 SH-3 海王反潜直升机。SH-3 海王是基于西克斯基 S-61 制造的双引擎反潜战直升机，它于1961年在美国海军中开始服役，是冷战期间美军主力的反潜直升机，并且它的母型 S-61 所衍生出的 VH-3 海王还是美国总统的座驾，海军陆战队1号。虽然海王很优秀，但在21世纪美军追求通用化以节省成本的大背景下，它也被更先进的 MH-60R 海鹰所替代。目前美军服役的唯一海王也就只有总统的陆战队1号。根据这个线索，我们就能很轻易地判断出，画面中这艘舰尾熏黑的航母是美军在冷战时期服役的航母。事实上，这艘航母是美军历史上第一艘在设计中就拥有斜角飞行甲板的航母——弗莱斯特号。1967年7月29日，弗莱斯特号正如往常一样，准备着新的对越南打击任务。和企业号的事故相似的是，弗莱斯特的事故也是由鬼怪和阻尼人火箭弹引起。在准备过程中，安装在 F4 挂架上的阻尼人火箭弹不知为何走火，火箭弹在飞行一段距离后命中了停在甲板尾部的 A4 天鹰攻击机。虽然火箭弹并没有爆炸，但物理撞击依然导致 A4 携带的400加仑副油箱破裂，随即燃起大火。由于当时美军航母普遍将舰尾作为弹药装填区，所以当天在舰尾的飞机都是挂载有弹药的。燃油火灾导致了弗莱斯特号出现了和企业号一样的弹药殉爆，在几分钟内，弗莱斯特号的舰尾就被8枚1000磅、1枚750磅和1枚500磅航弹的爆炸轮番洗礼。这些弹药在舰尾炸出了一个大口子，并且在飞行甲板上炸出了7个洞，看上去就和被反舰导弹命中了一样。这场大火最终花费了14个小时才扑灭。这次事故造成134人死亡，161人受伤，21架飞机被毁，美国海军损失7200万美元。虽然结局确实很惨，但也确实不是反舰导弹的战果。那艾森豪威尔号的现状又是怎么样呢？虽然目前尚未有更确切的消息，但火力军在此也可以给各位来一番大胆的推测。根据美国海军对于退役的美国号航空母舰于2005年展开了实弹打靶试验，鱼叉等亚音速反舰导弹在命中水线上部位之后，极难对整体造成有效毁伤。当然，这是在美国号被清空，其上不存在任何燃油和弹药的情况下。
但是因为亚音速导弹无法对航母内部造成决定性的结构损伤，所以这种弹药命中，即使引起了舰上大火，想要完全击沉航母，可能性还是不高。而根据苏联的研究，想要击沉航母这种排水量在5万吨以上的水面舰艇，需要大装药量的重型超音速反舰导弹饱和式攻击，比如 P700 和 SSN-22 等等，多发命中才有可能让航空母舰丧失基本的作战能力。那胡塞武装有什么呢？胡塞武装最常用的是伊朗制造的努尔反舰导弹，这是一种亚音速反舰导弹，并且不难防御。格雷夫利号使用密集阵系统拦截的反舰导弹就是此种类型。当然，除了努尔之外，胡塞武装还号称自己拥有所谓的反舰弹道导弹。只要略微了解军事的观众朋友都知道，合格的反舰弹道导弹其引导体系应该是通过陆基、海基、空基进行多重复合制导，并且除了雷达引导外，还会有光学引导，提升其命中精度。如果胡塞武装真的做到了这些，那艾森豪威尔号根本不用等到6月，就会被反舰弹道导弹灌顶，打得失去战斗力。所以火力军推测，这次所谓胡塞武装宣称命中了艾森豪威尔号航母，大概率也是自己的吹牛。最差的情况下，即使胡塞武装真的可以大手笔使用多波次大数量反舰导弹突击美军航母战斗群，由于其导弹落后，所以命中数最多在1发，而1发反舰导弹并不能瘫痪尼米兹级航母，所以这个战果即使存在，象征意义也大于实际意义。之所以火力军如此信誓旦旦说艾森豪威尔号目前没有失去战斗力，原因是多种多样的，背后逻辑其实很简单。红海是极其繁忙的国际水道，反舰导弹命中所造成的10几米烟柱根本不可能躲过商船的瞭望。也就是说，如果反舰导弹真的命中，那艾森豪威尔号被击中的消息完全不可能被美国海军瞒下。但就现在胡塞武装拿游戏和假视频来冒充战果来看，很大概率上他们根本没有取得任何战果，或者说他们自己都不知道自己有没有取得战果，只好在媒体上打打嘴炮了。好了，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如果您还有什么需要补充的，欢迎在评论区和大家一起讨论。我是火力军，下期视频见。